穿多一点啊，我看这两天有点凉啊。十个几个字了，问你呢？有七百个字吗？二年级也就是十个百十个字吧。你看这孩子都是不大的孩子，都是家里的宝贝疙瘩，把他们教好管好。你们既是老师又是临时家长，这个任务还是很重的。我看首先还是安全，安全第一。校园的安全啊，再有这个食品安全。你们好啊，来了好久。韩登州，他这个房屋的这个土木结构啊，这是这个每一个都建立这么一个档案。对对对对。那你现在是伤到什么地方了？肩膀那样是断的，脚跟那样是断的，治疗的。现在都接好了没有？在手上。再松了，再好转。这个人是我们家庭签约医生，包每一个贫困户签约医生，都有签约医生。一个是村医，他每个月都会来巡诊一次。然后乡里边的医生呢，是每个季度来巡诊一次。带总书记进去看一看。带总书记到屋里转一转。谢谢你们住的房子啊。好嘞，好。好看看，很简单。现在这些衣服啊。这些被子啊，够不够用？够用。够用啊。好的啊。还行啊。这粮食看来这都是没问题的。粮食没有问题。全村都没问题吧？全村都没问题。就是吃得饱，穿得暖。对对对对。这都达到了吧？都达到。达到。百分之百达到。柴火灶。柴火灶。柴火灶，但是做的好吃，香，太好吃。这是咸肉是吧？豌杂肉，洋芋饭，好吃好吃好吃，那个好吃。是腊肉。花了多少钱医药费？哎呀，花了十多万。十多万。十多万。大部分报了啊。能报到90%。这个兜底很重要。对，因为将来还是这样，将来还会长期会。这一年下来，两个人有1万多块钱吗？去年14000，年薪7000，这都是补的。是。那你现在这个地是自己在那管还是流转？流转。流转。这也一笔钱吗？2400。有2000多块钱。不愁吃不愁穿，两不愁，这是咱们都是直接看到的，医疗保障、住房安全这也有，挺好。我今天来看你们，就代表了党对你们的关心啊。我们是学习当地哟。谢谢。我不是政策好的话，那我本来草屯儿好生的。我们的政策如果能对我们的这些百姓们啊，好，那我们的政策就是真正的好，是吧？我们就坚持这个真正的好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总书记，谢谢。
这是我前年种的了，自己种的，也是前年种的。一般一年种的可以吃三年吧？可以。你还卖一点吗？不卖了，就是自己吃自己的。还每年都种吧？前年种了，去年就没种了。去年转成这个了，转给那个村集体。黄金。种上了中药材。种上中药材。又有米又有肉啊！这收了，好了。嗯。我来这里看看大家。坐飞机，坐火车，坐汽车，这个换了三种交通工具，到你们这里，谢谢你。我们见一见面，听你们还有什么要跟我们说的。那是我的心里最重要的事情之一。这个国家日新月异的发展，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看，还有没有啊？生活困难的老百姓，发展了才是社会主义啊！你发展呢，一定要共同富裕，啊，不能出现两极分化。到你这儿来的目的是看看两不愁三保障，真正是不是能落实？不愁吃不愁穿，是，你看你们现在穿的都不错嘛，吃也不愁了，但是我觉得，我心里还是有底的。